重量还不是特别重啊。小龙没看错，还真是一个全自动的洗衣机。从上边的按钮咱们都可以看到啊，你看，全部是自动的，一个什么水位、调节功能的，还有这种程序、时间的预约。开关按钮应该是这个吧，在这上边，你看这里还有一个什么电源开关，等于说把衣服放进去完全是不用管的一款全智能的洗衣机。从外边看着还没什么大碍啊。为什么卖在了废品站呢？这个东西咱们多少钱能给它收购回去呢？还有几个比较破一点的啊，大家看到了吗？那个壳子都掉了。这个呀是一个老式的洗衣机，全部也是坏掉的。唯独这个小龙看着还特别的起眼，因为四周没有坏啊。看到了吗？外边这个壳子还是非常好的。哦，原来这个位置应该就是它转动的地方，应该就是这里吧。上边还有一个小皮带，还能来回转。由于时间长没人用，你看上面都结了蜘蛛网了，下边生锈的痕迹还不是太明显啊。这个给它收购回去啊，肯定能用，真的挺不错的。小龙还没有用过这样的全自动的洗衣机啊，不知道有哪些注意事项。毕竟啊，也是一个老款式的，跟咱们现在那种新款式功能肯定不一样。咱们再研究一下它这些功能键，看看到底是怎么样用的。这个水位键有一个高、中、低跟扫哦，是调节水位高低的，有4个选项。功能有一个脱水、漂洗、洗涤、浸泡。事项啊，功能是不是有点少呢？程序啊，这个程序啊还分有什么样的衣服，标准的、快洗的、轻柔的，还有这个大物应该指的是大物件吧。这个预约是预约时间的，小时为单位，12、8、4，应该是一个时间的计量方式啊。这个按键是一个启动、暂停，对，开关键是最关键的。功能咱们研究的可是差不多了啊，唯独就是这个价格问题，老板不知道这个东西多少钱卖给我，你们说多少钱收购合适？像这种老款的，到咱们现在还值多少钱？大家给我个建议。这会儿小龙还不敢让老板听到，我也怕给的价格多了，对不对？大家给我个建议，评论到下方。就这台全自动的洗衣机，咱们多少钱入手合适一些，行不行？咱们今天不说其他的，就说这台洗衣机多少钱入手合适，大家可以私信我啊。行，我等着大家的宝贵意见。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